大家好，这里是佛之源频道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是发财了。5月15、16、17号，赚钱如流水的5大生肖，终于要迎来开门红，正财偏财大爆发，财富滚滚而来。尤其是第1名60年财一次快接走。一起来听。今天我要告诉大家一个令人羡慕的消息，5生肖在这个充满希望与活力的5月，带来了无尽的机遇与惊喜。这个特别月份无疑将成为他们命运轮盘转动的重要时刻，因为从今天起，5位生肖贵主的运势将会悄然改变，驱散前段时间笼罩在头顶上的阴霾，迎来属于他们的辉煌时刻。5月15、16、17号，有5个特定的生肖，财神也点名，这5个生肖将会迎来财富滚滚而来。牛上要转运发财正，财横财大发特发，买彩票必中头奖，事业蒸蒸日上，财帛黄金堆满屋。尤其是第1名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5个幸运生肖是谁，他们将如何成为财富的主人。第5名，生肖蛇的朋友们，好日子即将到来。这并非偶然，而是时运齐聚，一切都顺势而为。好运不是等来的，而是在你们勤奋拼搏、不懈努力的过程中累积而成。或许你们曾为奋斗而辛苦，为梦想而付出，而现在这份努力即将迎来回报，是时候收获你们所期望的幸福了。想一想曾经的付出，是不是觉得这一切都是理所应当的呢？美好的时光即将成为你们生活的一部分，而这美好的时光如同繁星点缀的夜空，让你们的人生更加丰富多彩。珍惜眼前的美好，感谢大自然的馈赠，因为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你们将会收获更多的喜悦和幸福。在好运即将光临的时刻，亲朋好友们也将成为你们幸福道路上的重要伴侣，他们纷纷送上祝福，为你们的好运加油鼓劲。这是一种珍贵的情感，一份无私的陪伴，而你们也在自己的幸福中学会感恩和反馈，将正能量传递给身边的人。在这个独特的时刻，让我们感慨友谊的温暖，珍惜那些为我们付出的人。随着好运的持续降临，你们的生活绚烂多彩，一切都将如愿以偿。你们追求的梦想逐渐变成现实，生活中的喜怒哀乐都成为一种奢侈的幸福，而这些都源于你们的努力和坚持。在这个时刻，生肖蛇的朋友们，明天一觉醒来，你们将迎来喜事连连，一切都将如愿以偿，时来运转，这是对你们辛勤努力的回报。在这个美好的转机中，珍惜眼前的美好，感恩周围的亲朋好友，勇往直前，生活充满欢声笑语。而且到了5月17、18、19号双喜临门，他们17、18、19号好运大旺，福气到来，财气到来，一辈子钱财满天飞，赚钱赚得盆满钵满，从此日子越来越兴旺，不缺金钱。第3名，生肖猴。金钱对于每个人来说都至关重要，而生肖猴在5月17、18、19号将会迎来一笔财务上的好运。也许你会收到一笔意想不到的奖金，或者有意向你提供一份高薪工作的机会。无论是怎样的财务好消息，这将为你的经济状况带来积极影响，让你的生活更加稳定和舒适。与此同时，职场上也会发生一些变化，生肖后的聪明才智和努力工作将会得到公认和回报。也许你将被
提升到更高的职位，或者有机会参与一项备受关注的项目。这些机遇将为你的事业带来积极的发展，并增加你在工作场所的声望和地位。不仅仅是在职业生涯中，5月15、16、17号还会给你的家庭带来喜讯，也许是一个新的家庭成员的到来，让你的家庭更加充满温馨和快乐，或者是你与家人之间的关系更趋和谐，心情更加深厚。无论是什么样的喜事，它将为你的家庭带来幸福和团结，让你与所爱的人更加亲密和快乐。在人际关系上，你也将迎来一些积极变化，或许你将结识一个有趣而友善的新朋友，或者你与老友之间的联系将更加紧密。不论是工作伙伴，还是社交圈子中的人，他们将以善良和真诚的态度出现在你的生活中，给予你宝贵的帮助和支持。总之，属猴人5月15、16、17号3天财气一飞冲天降，财神横财接二连三，能够遇难成祥，大吉大利。第5名生肖狗。生肖狗5月15、16、17号有好事发生，请注意查收。生肖狗的朋友们可喜可贺了，恭喜你们有好运降临。下面让我们来看看为什么会有好事发生，以及应该如何做才能抓住这次机会。古人云，日有所思，夜有所念。生肖狗的运势之所以如此大好，源于你们一直以来的努力和坚持。龙年的到来为你们带来了更多的机会和好运，这是源于你们的坚韧不拔和勤奋努力。今年也是财源滚滚，事业蒸蒸日上，桃花盛开之年，感情美满，事业顺风。生肖狗的朋友们，运气是可以招来的，只要你们保持着自己的努力和坚守，好事自然会连连降临。然而，好运降临并非盲目等待，更需要我们积极的行动。生肖狗的朋友们，要抓住好运，就要时刻保持着一颗感恩和豁达的心，对每一件好事，大或小都要心存感激。此外，保持着自信和乐观的态度也是很重要的。好运绕着自信的人转，积极向上的人更容易获得好运。因此，抓住好运，迎接幸福的关键在于你自己。生肖狗家庭里即将迎来一段幸福时光，家人之间的感情会更加融洽，温馨的家庭氛围将会带来更多的幸福感。生肖狗的朋友们，要多花时间陪伴家人，关心家人的生活和情感需求，这样才能让家庭中的幸福感更加浓厚。同时，包容和理解也是维系家庭幸福的秘诀。多一份忍让，少一份争吵，家庭才会更加和谐幸福。总结来说，生肖狗5月15、16、17号福运降临，横财不断，一来福，二来贵，钱财不缺，金玉满堂，顺心如意。对待好运时要保持谦虚和感恩的态度。祝你们好运。生肖狗的朋友第6名，生肖属兔人。最后我们来看看属兔的朋友，你们是不是觉得自己的运势一直很稳定，没有什么大起大落，但也没有什么惊喜，甚至还有一些无聊的麻烦事困扰着你们呢？如果你们有这样的感觉，那么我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你们的运势在5月15、16、17号将会发生惊人的提升。属兔的人在5月15、16、17号的时候，运势将会迎来一次大翻转，他们将会迎来好运势，主要是因为命理之中的财气得到积累和提升。5月15、16、17号属兔的人
将会在财运上获得更多的机会。属兔的人在5月的时候，将会遇到很多发财的机会，你们将会遇到意想不到的好事，让你们的生活充满乐趣和幸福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们在5月将会得到天喜和天台的庇佑，这是2颗非常强大的吉星，让你们的运势飙升，财运滚滚来，事业有成，人缘火爆，桃花运旺盛。这是一个100年难遇的大运。如果你们能抓住这个机会，那么你们的人生将会变得更加精彩，你们将会收获你们想要的一切。不要轻信别人的话，也不要轻易发表自己的意见，保持中立才能避免麻烦。总之，属兔的朋友，你们在5月15、16、17号的运势是非常好的，只要你们能把握机会，积极进取，不怕困难，不惹是非，那么你们将会拥有一个快乐美好的5月。祝你们好运！第1名，生肖牛，生肖属牛的朋友们，否极泰来，好运终于轮到你们了。在5月15、16、17号，你们将会迎来一段财运亨通、事业有成的时期，让人羡慕不已。在财运方面，属牛的朋友们将会迎来一段非常稳定的时期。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，你们可能经历了一些经济上的困难，但是从5月15、16、17号开始，这些问题将会得到解决，你们的财运将会变得非常稳定。在事业方面，属牛的朋友们也将会有所进展，你们可能会迎来一些新的机会，让你们的事业更上一层楼。同时，你们的工作也会变得更加顺利，让你们能够更加轻松地完成自己的任务。如果属牛的朋友们能够抓住这些机会，努力工作，那么你们的事业将会取得更好的成绩。5月15、16、17号是生肖牛的人最有财的日子，5路财神将出动，5方财神将祝福你和你的家人。生肖牛在中国文化中有着重要的地位，代表着温和、善良和宽容。根据传说，它是在12生肖中最先降生的动物之一，象征着勤劳和奉献。而在5月15、16、17号这个特别吉祥的日子里，生肖牛的财运也是非常旺盛的。5月15、16、17号财运爆炸。3. 天秒赚100万，日进斗金，大富特富。首先让我们来了解一下5方财神。5方财神是中国传统神话中的5位财神，他们分别代表着东南、中西北5个方向的财富和幸福。5月15、16、17号，5方财神将到你家，为你带来财运亨通和幸福安康。东方财神代表着财富的到来和事业的蓬勃发展，它会带来成功、财富和好运，给你带来不可思议的机会和收获。南方财神代表着蓬勃的财富和充满生机的事业，它会为你创造良机，让你的财富源源不断，事业一帆风顺。中央财神代表着丰收和幸福的生活，它会给你带来繁荣和富裕，让你的家庭和谐幸福。西方财神代表着财富的积累和稳定的事业，它会给你带来财富的守护和持久的幸福。北方财神代表着财富的增长和财富的保护，它会为你带来长寿、安全和健康，给你的财富带来持久的保障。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5方财神共同降临你家，给你带来财运和幸福。他们会护佑你和你的家人，让你们事业蒸蒸日上，福运连连。总的来说，属牛的朋友们5月15、16、17号
将会迎来一段非常不错的时期。但是你们也需要保持谦虚谨慎的态度，不要过于自信或者大意，以免出现一些不必要的失误。祝愿你们财源滚滚，事业有成，财神指路，风水大师偷偷泄露天机。2024年最不能惹的5大生肖，他们不管是从商还是从政，都能够在金钱方面收获巨大。新的一年，他们将会顺风顺水，财路大开，金钱收益更是翻倍增长。他们将迎来天降鸿运，邂逅正缘，财富不断涌入。下面就让我们来看看哪些生肖在2024年实在惹不起。一龙属龙的人，吉星入命，逢左辅右，弼星在两旁会照，主命中多贵人，遇事情容易化险为夷，少有大灾难、大病痛发生，一生活在快乐轻松的环境。进入2024年，生肖龙人历官进贵，主非富即贵，可求财也可求官，步步高升，大吉大利。2024年职位上升，领导重用。2024年事业更上一层楼，待遇有较大提升。2024年掌握大权，名利双收。生肖虎，属虎的人在2024年中福星高照，因为有金鱼珠子的来临，外加财气方面有喜星护助，具有家庭运和桃花运，奇迹也会逐步走上坡路。将来的3年内，无望取得奇迹上的胜利，功成名就，从而动员正财和偏财的运转。假如做生意，或许投资的话，能够大发一笔，使得财路滔滔，房子、车子、钞票都会有的，爱情会有，面包也会有，努力的人上天从不会辜负。生肖狗的朋友，他们做事精明，交际能力特别的好，无论到哪里很容易和别人打成一片，适应能力很强。2024年喜鹊报喜，财神送财，在工作事业方面运势有所上升，做起事情来也是十分的得心应手，财富自然滚滚而来。加上他们有种不言弃的精神，任何困难都不能让他们停留。行流年大运，各种烦心的麻烦都会迎刃而解，注定能大富大贵，越来越顺心。生肖蛇属蛇的人富有灵气，注重情义，名声在外。虽然前几月过得平平淡淡，没有大放异彩的地方，但是2024年运势飙涨，财运滚滚，进家门，转横财，行大运，一夜暴富。属蛇的人鸿福无穷，赚钱的机会数不胜数，自动找上门来。若能把握住其中1、2，必然使得财库丰隆，财丰利达。本月开始出门遇财神，横财滚滚入家门，生活富裕幸福，得银木生发之力相助，让生肖蛇走横财之运，到时候发了横财，自然喜得睡不着了。12月生肖蛇鸿福无穷，财星入命，将有意外之财送上门，赢得大满贯。生肖蛇属蛇的朋友心思敏锐，同时也特别敏感，本身就缺乏安全感的他们，遇到有人说近乎批评的事，很容易往自己身上想。其实事情并不大，但累积的多了就很有力量。如果属蛇的朋友冲你发火了，千万不要就事论事，一定是之前的误会，累积到一定程度，眼前的事只不过是压倒骆驼的第一根稻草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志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。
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。愿三宝加持和护佑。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立等人，大愿就可以实现。